嘿哈喽哈喽，小伙伴们，大家好，这里是人见人爱的美眉强啊，宝宝鱼。哎，这里是最可爱的鱼啊！好嘞，欢迎收看咱们俩最新一期的迷你世界。对，这张地图是张跑酷地图，地图名字叫"来宝宝强"，你念。什么呀？我看不清了，你在哪呀、啊，宝宝鱼？不带你这你样在打，哪？我怎么找不到你了？实在囧途，囧途。然后这个作者是小金同学，mini 号是6188，也是粉丝替咱们俩制作的一张地图啊。咱们对，如果小伙伴们觉得好玩的，也是可以多多支持一下哟。对，那个据作者跟咱们透露说他这些跑酷关卡全都是些全国各地的美食啊。哇哦，有才，这那作就者很有酷才，真炫的。了啊！走吧，走吧，走吧，咱们直接开始吧。第一关是重庆火锅，有没有吃过？这重庆火锅麻麻的、辣辣的，大热天的吃的也挺带感的，真的。我觉得这重庆火锅应该是为你准备的，哪里有重庆蟑螂啊？我都不带信的。不带你这样的啊！怎么又跟我扯上关系了？哎，马上就给你扯关系！哎呦，开玩笑，扯上关系了，宝贝。开玩笑，第二关烧烤大趴。哎呦，我擦了，差点就跪了。开玩笑，身为鱼的我，怎么可能逃离不了被烧烤的命运呢？哎呀，嘿嘿嘿，烧烤蟑螂，看来这一关是为我准备的。第二关哦，不对，第三关是这个三大炮。三大炮是什么菜啊？这三大炮是什么菜？三大炮。对啊，这三大炮是什么菜啊？神经病啊！我不知道，第一次听啊！哎呀，哎，稳住了！哎，你怎么一个尸体在这？我不会了。我的意思。然后你身上为什么有果汁这种东西？宝宝鱼，来，你给我老实交代一下。我也不知道，反正我进来就有的。哇，他这张图船也没事，有点坑啊。不过挺简单的，不是很难地图。来，我就接着。完了！我觉得我要被烧死。哎呀，我过来了，宝宝鱼。开玩笑，烧烤怎么可能掉得下去？我很稳的，好吧。加油，我搁这上面等你呢。就飞天大鱼，鲤鱼打挺了。就怎么还没上来？就短龙跃鱼跃龙门。来，宝宝鱼，这最后一个跳台了，我走开点。再来个暴鲤龙登场，当当，开机。哎呀，小伙子玩的溜，玩的溜，我先走啦，宝宝鱼。我的妈，这大烤盘！我啊，是你逼我的。想你了，宝宝鱼，你在哪呢？我要飞得更高。就开玩笑，我这眼神，我告诉你，刚刚是我表弟玩的。好，是说要打开我的显示器来跳了。开玩笑，这次还跳不下去，我弟弟吃翔。嘿，这边是金华烧饼，第四关金华烧饼，我先走一步喽。哎呀，我跟你说，那关没那么简单的，宝宝鱼。这千万不能卡在旁边，卡在旁边就完蛋了。我刚就被卡了。哇、哦，有个哎，漂亮一个水月二段跳，我过来啦，哈哈哈！哎呀，我擦了，过分，我直接快速上去吧。第五关是冰糖葫芦。OK， 哎，简单，哼。第六关是臭豆腐，弟弟要我等你吗？我啊！我相信你是会下来陪我的。嗨，宝宝鱼，失足什么的最可爱了。是爱吗？是责任让你下来陪，不是爱还是责任让你下来陪我的？是失足。
四川本没爱了啊，你怎么能这么直接？哇，他这没有床，有点扎心，扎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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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扎这一关再怎么都要吃鸡的，你居然不吃鸡，哎多，哎多，哎多，嗨，嗨，弟弟弟弟，我来找你了，弟弟弟弟，走，哼，不能姑且，二级的小飞鼠，让你感受一下什么叫做黑暗，哇，你直接往那边飞上去了吧？开玩笑，走捷径啊。你小飞鼠还没二级吗？一级，没收到碎片了，后来。这就扎心了。那我就不等你了。哎，我已经让大哥出来帮我了。也对哦，可以直接请大哥的呀。他这个没有船，你这个暗残，你来跳伞都得跳 N 次，我跟你说。这可以直接请大哥的呀，我是不是傻？吃瓜都难吃哟，哈哈哈哈哈哈！我就不等你了，毛不鱼，我先走了。哎呦，神经病啊！我掉下来还没，居然还没有摔死啊！哎，这个就过分了啊！好，哎呦，我的妈呀，差一点点就被卡住了。风里雨里，下面等你。冰糖葫芦，嘿，我先走了。我告诉你，冰糖葫芦，你那边绝壁要掉。冰糖葫芦啊，对，我上来先，等你跳上去就会有惊喜的。走，我对不起大哥，之下还有臭豆腐是什么？臭豆腐就是臭豆腐呀。它下面是那个经济独立吗？你没吃过臭豆腐吗？吃过，哎呦我，它下面。哎，被我蹭上来了，它下面是那个，应该是炸冷方块吧？我的妈，炸了！好像是炸了。那这一关用大哥跳都很有压力了啊！不用大哥，刚好落到中间。不用大哥跳啊，可以。哎呀，我的妈！我不是炸了，是实体方块。哎呀，哎。喂呀，哎，我不管了，宝贝也到你的关卡了，哎，我就在你后面，哼，水煮鱼，哼，三段跳，哼，开玩笑，啊，我怎么可能会变成水煮鱼呢？哎，下面这么多鱼，哎，你不下去跟他们聊？鱼儿们，你们的大王回来了。去咬它，去咬那一只蟑螂。不带这样的啊，不带这样的啊，走开。哎，前面是地狱了，这什么里面有什么东西？哦，好多好吃的。大哥啊，你倒是整一张床啊，待会一跪就哇难受啊。也对哦，在那边一跪就很难受的。不管了，先磕饱再说吧。走，宝贝鱼，你准备好没有？咱们进去搞事情去喽。好，走。等一下，我的枪呢？我先把我的枪套出来。走，把我枪。哎，这等等，就是打那个，打黑龙啊！神经病啊！咱们能不能不打的？啊，他这有个剧情，宝贝鱼，我读给你听啊。大家都认为只要闯过主世界的跑酷关卡就可以离开，但是事实并没有那么简单。其实这个地方真正的幕后黑手不是作者，而是远古黑龙。哇，他这波剧情转折的，我给满分。哇，你，我当时我就想了这么一句，宝贝，这个甩锅是真的牛啊！打他呀，不要怂啊，就抄家伙上啊！
射射射射射死他，射死他！我跟你说，一跪就很难受了，毛不云。什么？哎，他为什么就打你？不是，是因为我对你有意思吗？不，应该是我事先最先打他的，所以他的仇恨值一直在我身上。这好，毛不云，吊打黑龙就是这么你了、啊，吊打黑龙就是这么简单。开玩笑，宋黑羊，你身上子弹够吗？够，小兄弟，哎，变三 D 去吧！哎呀，我的妈，你打我了呀！哎呀，宝宝鱼，救命啊！弟弟交给你了，弟弟我回来了，弟弟交给你了。我怎么回家了？我说怎么出来就扁我了？我操嘞！惊不惊喜，意不意外？啊，不带这样子啊！你这一波就猝不及防了。惊不惊喜，意不意外？好，现在只有靠我这个赌船的凌波微步来躲他。加油，加油，加油！交给你了，交给你了。啊！见鬼去吧，兄弟！下面有几颗星星，啊、我觉得咱们是不是直接捡那几颗星星就行了？应该是吧，你有没有这么快过来？没有，我直接捡了啊。你捡了吧。OK， 应该捡了的话就结束了。我擦嘞，我就扶着桌子甩锅的本领真的强。OK， 捡完了可是没有结束啊。什么黑龙？你有看到黑美龙吗？咱们结束吧。没有，直接结束吧。哪来的黑龙哦？什么鬼黑龙？我不认识他。跟他不是好手。好嘞，各位亲爱的小伙伴们，那咱们这一站跑酷中呢也是玩到这里结束啦，记得给咱们的视频点一个赞，点一个订阅哟。那咱们就下一期再见喽，拜拜，拜拜。